我们在早上的9:42接获指挥中心派遣，那在辽宁2街255巷的21号屋顶有人受困。那前进人车到达现场之后，询问现场的关系人，那现场关系人是说有一个大概约年约70岁的男性，那在屋顶本来是在做打扫的工作，那后来不知道什么原因就突然倒在屋顶上。那接着我们前进人员就开始架梯上去查看患者的状况，那发现一名男性患者约70岁，那倒卧在屋顶上。那这时候我们就利用车上的绳索救援系统啊，那把患者在救援在蓝式担架上，那再用绳索救援系统把患者从2楼屋顶下放到1楼，那接着由救护人员处置，送医送至高一急诊室做急救。